北市高温的部分，我们要提醒大家，今天外头依然是相当的炎热。昨天的最高温就出现在台北市内湖，是有38.1度。那么今天这样的高温还是有可能会再出现的，因为目前气象署是针对了台北、新北跟台南都有发布了橙色灯号，也就是说这几个县市在今天一样都是有机会来到38度左右的高温。另外黄色灯号的部分就是包含了桃园、新竹、台中、彰化跟云林这几个县市，今天的高温也是上看36度的，而且要提醒大家，今天全台各地的紫外线都是达到了过量等级，所以大家户外活动的话，一定要记得防晒的工作要做好，另外就是要记得多补充水分，千万不要中暑了。